忙碌的生活，多变的局势，掌握决策现场，轻松聊天下大事。我是天下杂志总编辑陈一珊，带您加入决策者听天下。大家好，我是天下杂志总编辑陈一珊，欢迎收听决策者听天下第77集的节目。最新一期天下杂志的封面故事，谁住得起台北？我是住不起的啊。谁住得起台北市？亚洲人口减少最快的都市比云林还老。我想这个标题应该让大家非常非常的意外，我们竟然是东亚其实人口减少最快的首都哦。台北市作为台湾的首都，其实过去无数的北漂青年想要到这里来实现梦想，我想有很多的歌曲，包括林强的《向前行》啊，或者是《鹿港小镇》。事实上，台北跟乡下好像都有一个很大的对比。但如今台北人口呢？台北市人口不仅是减少，老化也很严重。在过去的20几年来，其实透过了都更哦，原本是希望促进城市的新陈代谢，但25年了，反而让所有的台北人看起来都更好像真的没有太多成功的案例，反而是所有的台北人都陷入了一个高房价的漩涡。于是呢，越来越多人决定离开这里，一项善意的政策却变成这样子的一个资本的和金钱的一个游戏哦。都市再生到底应该要怎么办？我想我今天请到了这一位呢，我自己非常非常荣幸，是台北市中正区中情里里长，但是呢，大家可能这个里都不太记得，但是大家都会记得地表最强里长方和生。方里长，里长跟大家打个招呼好吗？你好，总编好，还有所有的听众大家好，我是方和生。大家知道那个地表最强里长是我想在疫情后其实大家不会忘记这个方里长的身影。事实上疫情之前，我觉得里长在食物银行跟在中情里老人的照顾，而且不止中情里，其实整个万华大概没有人不认识方里长哦。那我今天为什么要请到方里长呢？事实上是因为其实台北市最老旧的南机场社区哦，其实说实在话哦，我觉得到目前为止也还没有完全成功的改建。对，但它里面做了一件事情，我觉得非常非常的了不起哦。第一件事情就是，本来那边有一个中义国小要废校了，但是透过里长的这个在里面的奔走，事实上它变成两栋校舍，一栋留下来，但一栋拆掉。这个拆掉呢，变成是幼儿托婴的中心、托儿的中心，还有托老的中心哦。那在这里呢，你仅会看到说，它会诞生一个全台首座学校跟社区哦，共用的一个空间，把原本要拆除的校舍变成是0到100岁的居民都能够使用的服务的设施。我想这个是今天我为什么要请里长来的原因，就是台北市仅有少数的公有地，也许有些废校的这个可能性。那怎么样用这么少的公有地，可以促进一个正向的循环，而不是像现在我刚才提到的，都更好像陷入了一个死结。那我这是为什么我今天能请到里长的原因哦。里长，我先来问问你哈，是，哎，你因为我刚才讲的是中正区中情里，对啊，为什么大家看到你都会想到万华哈？你明明是中正区，也是天龙里呢。过了中华路，过一走过去1分钟就到万华。是，我们是一条街的，就是桂林路嘛哈，中华路，中华路，中华路，跟桂林路口吗？没有，到青年公园这边的尾巴了，中华到南海，南海路这边过马路就到，1分钟就到万华。对，啊，这等于是一个生活圈。对，我的长辈都会去青年公园做运动，会去植物园做运动，所以那个是我们的生活圈，从小玩玩游戏的地方，这样子。对，那所以中情里的位置，事实上就是在所谓的天龙区跟万华区的交界。应该是，我们那个里也没有办法算天龙。客气了哈，其实，在我们这次的封面故事里面，我们画了一个笼子，是对，是真的笼子，所以不晓得台北现在是一个飞龙在天还是一个鸟笼，这个是一个有趣的寓意哦。是，好，我想问问看里长，其实刚才有讲到，就是说我刚才讲到这个例子哈，你是怎么做到把这个最老的社区开始有一个这样子不同的发展？因为这是听说是台北市的首例，就是中义教育社福园区。对对，中义教育社福园区。其实这案子不是在，因为是103年柯文哲要开始废校，要把中义国小改成中继住宅。中义国小是你小孩念书的学校？也是我，
也是你哦。我是48年次的，中国是民国54年盖的，所以他我小学也在中一国小度过，所以你就有6岁，正好对对，回到一年级就到那里去，就到中一国小。所以你印象里的中一国小是很新的，很棒的，很漂亮，很有 feel 的。你知道那个没有拆建中一楼的时候，那个跨距哦，超过很大的一个跨距在屋顶，嘿。没有看过台北市那个学校是一个跨距的，我们是一个环状的教室，中间是有屋顶的。哇，这么新颖的这个观念，对，非常那个年代非常跨距的一个空间，很漂亮的一个学校。所以你小时候一定很爱去学校吗？非常啊，因为旁边就有操场，那时候有操场的时候，我们就打棒球，谁打全垒打谁就很惨。为什么谁打全垒打就要被打？因为旁边有一条特商澳水沟叫黑龙江。球掉到水沟里面去，从要走将近1公里才捞到那颗球回来。小时候找一颗棒球都已经不容易了，你要把它打到水沟，把它捞回来，就捞回来以后会看到一排孩子就全部跪在家门口，因为全部都湿了，被锤，全部都湿透啊，到水里面去把它捞回来，全部被打，一群孩子跪在那里。所以被打是老师打，是家长打，都家长打的。所以我们从小，我妈妈很早就走，hey. 那我爸爸妈妈都很好客，所以我们家从来吃饭， hey. 都不是家5个兄弟在吃饭，我们家是门口就摆了大长桌，哇！然后我们家煮饭是用这个大的电锅，用蒸的蒸笼在蒸。嗯, 嗯, 嗯我们家左右邻居的孩子都会来我们家吃饭，所以就是中义国小这个小学对你来讲，就是它成立的时候正好是你念小学的时候，你的小孩2个也都在那里面，三个都在那里面，对，都在那。那我记得在文章里面，您对我们的同仁说，哎，其实那个时候您当里长，然后中义国小要废校的时候，是你一个很大的困扰，对吗？因为本来要把小孩转去国语实小，还稍微近一点，对，结果国语实小人不收，对，然后家长会就反对，然后透过民意代表去给市政府施压。然后要你们去一个很远的国小地方啊！听说要就是那时候来谈条件，就是我们可以派公车每天帮你接送。我说你就开的那个支票这么大，我打死也不相信你。嗯、啊，如果你愿意到国语实小，我再来谈。就中国国语实小不接受我们南机场弱势的孩子，因为那个时候要废校的时候，60%是低收，40%是新住民，所以你可以想象那个学校的家长会哪有钱啊？嗯，明星学校大概家长会长要花100万-200万去当个会长，捐钱出来。嗯嗯嗯、我们中国没人当会长，我当25年里长，做了25年的家长会会长，啊，因为都没钱，所以只能拜托你做事情，里长来做，拜托你做事情来做啊，我来想办法。哦，所以我对学校存在，那最主要是因为我自己有做老人的供餐，嗯，小朋友的客服，嗯，我看到社区的需求，所以我跟市长说。柯市长说：“你可不可以不要废校？嗯，我这边可以做老人供餐。您知道吗？我们中义教育社福园区以后的一楼，我现在吃饭老人吃饭有7桌，我这里会有15到20桌。我有一个很大的厨房，哦、当初在设计规划把它。所以你要把你原本这些供餐200多个老人就跟这里合在一起，就对了。他可以创造10倍的老人供餐哦，因为我们的老人服务叫做送公共，对，送公共，对。”送去家里自己来拿一起吃，一起吃的能量就可以从7桌变成15桌到20桌、哦、你看啊，我可不可以不要只照顾总经理，对，这个里的周边还是有一些贫困的，是或者需要帮忙，他也可以走到对面来一起吃饭，嗯，就是我讲的、嗯、我早上陪爷爷奶奶一起上学，嗯 嗯, 嗯，那我中午陪奶奶一起吃饭呢、啊、我里长讲话的时候，他刚才讲了一句话，我觉得非常非常动人、哦、他说小时候我们都会看到导护妈妈，然后其实导护妈妈很多是导护爷爷奶奶、啊、所以他们牵着孙子的手把小孩子送进去，然后他就回家了。但是现在如果说这个托老跟托儿可以合在一起，所以他可以把小孩送去中义国小的时候，他就到隔壁去上他的日托，对，然后日托呢他中午的时候，您刚才说还可以让小孩子来跟这些爷爷奶奶一起吃饭，你让4、5、6年级的大孩子来帮爷爷奶奶打菜，懂得怎么叫餐桌伦理，然后怎么去服务长辈，嗯，来跟老辈聊聊天，嗯，那个就会变成，如果老人家回到家里，嗯，跟这孩子就不会有代沟，而且有话题聊，嗯，我今天在学校，嗯，我上了什么课，你上什么课，我早上谁来教我们，
这些家庭就有话题。你这个这么漂亮的一个愿景哦，你在跟市长沟通的时候立刻就被接受了吗？讲了半个多小时，本来跟蔡壁如蔡委员那时候说给我半个小时跟市长聊好不好，因为那个媒体上两个吵得很凶，我说我想讲，如果真的讲不动我就认了，我大不了不做里长了，我就认了。对，然后你们就用你们的行政权你们去做事。就那一天讲了一个半多小时，后来市长说那要找谁来主政，我说找许立明许局长，因为社会局长是许立明，对对对，许立明许局长来听完我的话以后，他说他愿意接。嗯，所以那个时候接，可是因为他们跟我讲是我们社区里很多的地方要做老人这一块，尤其碰到学校，这学校要做老人这一块，或者做残障这一块，或者青少年智力残，那个每个社区都在反弹，不要到我家来。那时候我们甚至规划有小残障的那个小家小作小作家，他们可不可以自己来，然后做一些服务？他们说方理长，你为什么不会反对？我说我社区的残障就超过600个，如果你有给他一个空间，嗯。来照顾我是不是省掉很多力？嗯哼哼，我离万华这么近，我做书画家，嗯哼，让孩子学咖啡，我看到这么多的孩子因为家庭的因素连住的地方都没有，在外面游荡，这么年轻就游荡，可不可以有个空间来安置他们，叫做自立住宅，来去做这些，我不会反对啊。啊，我们的社区不是豪宅，所以我们的居民常常会看到很多的弱势的老人的残障的，我们社区就这些人，所以大家很习惯。现在林立清我们的作家去帮做一个新手村，是也在我园地的旁边，很多人那时候里长你怎么勇敢借个空间给他们去使用，嗯，我说啊，那给他们去赚钱为什么不好，嗯啊，他又可以来帮我们为什么不好，说你的角度不要往这里往这里来做，嗯，他们现在也帮我在帮我的老人在送餐。哎，所以李长回到这个案子哈，其实您刚才提到就是您很成功的说服了市长，而且找到了许立明，就是他前社会局局长来帮你做这个事情嘛哈，所以一切就顺利了吗？没有，就是社会局跟都发局还有教育局，不是方里长讲的一个人。市长讲了，市长说好了，可是也不是方里长一个人讲，在社区里面必须有公民参与，嘿嘿嘿，所以我们办了很多很多场的公民参与，就大家一起讨论，嗯，一起来讨论讨论，我们让我们说我有31个邻长，嗯，我志工就超过200个，嗯，所以我们找左右邻居大家一起来集，啊，这些人陪我都已经将近25年了，嗯，哼哼，所以很懂得里长想做什么，嗯，那我们的理念就把它保护做起来，嗯嗯，哼，我需要独耕，可是都更的前提不可以牺牲掉孩子的受教权，当然我需要都更，嗯，可是不可以牺牲掉现在租房子的这些人，嗯，因为南机场的租客超过一半，租房子的所有1265里面有一半是租房子的，更甚现在更多，嗯，所以我的跟我的所有的邻长志工来沟通，那么我们做成每一堂课每一家办了很多的事的参与式的一起来讨论这些，嗯，把图画出来，最后把图画出来，我们希望有哪一些的服务，所以在中医教育社福园区里面就零岁托婴，嗯，然后幼幼班幼稚园到小学就0到12岁在学校只要出生就可以被照顾到，嗯，那接着呢就是65岁以上的或者包括残障的，我们可以做过日托，我们可以做过一些模式，还有一些飞行少年他们有被人家照顾到，嗯，本来还有残障的，嗯，因为空间不够，所以由社会局去跟教育局来去主导，然后把都发局也拉进来，这些符不符合在学校改变这整个教育的现况，哦，然后把社福加进去，就所有的法律里面没有一条反对的啊，也没有人限定出来说不可以，也没有说可以啊，那就可以吧那就可以吧，真的，其实台湾的法规这个是你要让公务员愿意做这是不容易，因为法规没有说可以的，从严解释你就是说没有说可以就是不可以，那你可是现在就是大家齐心协力没有说不可以的，那就是可以，那我们就做出来嘛，那所以一栋楼是学校就教育局出钱，那栋社福大楼就是社会局出钱，那社会局那个用地的问题，用地就是有中义国小的，就在地是国有地，对，它是公应该讲公有地，对，它是国有地，嗯，完全是国有的，嗯，然后台北市政府行文到行政院，嗯，没有反对，也没有反对，就对，然后呢，
它又是捷运站的出口、哦、啊，社福大楼是跟捷运共构大楼、哦、可是可以想象台北市的捷运共构大楼是不是都是商业行为，对，只有这栋不是，可不可以有一栋社福大楼、哦、这样子 啊主要是学校里面的空间就把它设计出来，出入口跟学生都切开、嗯，这在工程上面设计没有问题。嗯，那学校里面还有两样东西，一个是大礼堂。嗯哼哼哼，那个大礼堂最好玩，就是平常我们小朋友读书的时候，是不是颁奖状，嗯、然后拍拍手，做什么庆典才用到大礼堂？嗯，啊，平常都是关门。对，那叫文字啊，那个空间可不可以跟让老人一起用？把时段切开、欸，可不可以充分的利用？那还有一个叫操场。嗯，有没有规定操场一定要在一楼？哎、欸，啊，我们可不可以到五楼？做环状的、哦嗯哼哼啊、所以又把它改变了到五楼去，学校还是有操场、嗯、那又在操场孩子可以用，长辈可不可以用，而且还是室内的对吧、啊、对、啊、就空间弄起来了、哦、就 有礼堂也有，有操场也有、欸、都符合 啊只该有的机能都 都有那可是又使用的更反而更好，所以在跟建筑师在讨论的时候就把这些东西都加进去加进去、嗯嗯、这样子啊，就让中义教育园区它的服务不再是只有学校，而且它是社区的、嗯、社区很重要，就是它这个学校是服务孩子、嗯、可不可以服务老人、嗯、服务居民、啊、它就变成一个、嗯、而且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就是图书馆，还有图书馆、啊、借我的南机场借还书图书馆、哦、你知道吗，我在乐活园地的图书馆我们一个月的借还书量超过5000本、嗯、我比台北市图的一个分馆量多一倍，不是几本，是多一倍。为什么？因为南机场乐活园地的图书馆，我们是礼拜一到礼拜天都开门，所有台北市图的图书馆是早上9点到5点就打烊了。嗯，现在智慧型的图书馆地方不多，对不对？啊，就晚上还可以，晚上到9点你还可以来拿书，还可以来还书。我为什么这样讲？因为我是社区，对。然后人家都是上完班，爸爸妈妈6、7点下班，对，来借书，嘿，还书，可不可以帮孩子顺便拿2本？懂懂。孩子们补习到7、8点，他可不可以来拿书还书？如果开到5点，他都还爸爸妈妈跟孩子都还没有下班，嗯嗯，你怎么享受到这个福利？嗯、哼哼尤其礼拜六、礼拜天，我们也都开放，嗯，你知道吗？现在和平医院里面几乎所有的医生、护理师、护理长、护理师，他们都帮医生。只要他们下班了就会走到同和平院，走到我们南机场来帮借书还书。而且我的孩子们有了图书馆以后、嗯、因为他谁都只要有这张学生证、嗯、就是悠游卡，国小国中高中的学生证就是都可以都可以，而且是悠游卡，你知道吗？那未来这个会在也会在你的也会在里面，我就把它扩大能量扩出来、哦、那你知道吗，一套漫画书12本，嗯，你的孩子有多棒，他会在9个图书馆借到那一套，那把那一套拿来搞。方理长，你看我多厉害，我借到一套的漫画书了，看起来是九个分馆。那看完了，你就在这里还，就这样子、哦，就说你只要上网登录。所以你还有跟市府、市政、市图有连线就对了。对，第一个里长，第一个社区跟市图连线。你这样子，下面要接你当里长的人好像压力很大。我们先。我们有马英九，马英九以后也有蔡英文，啊、想象多好美满的日子。对，所以我其实大家一定在听刚才这个15分钟的时候，一定就会觉得有点惊讶，说：“哎，这个是都更吗？这个是跟我们想象的都更一样吗？”我想，我们为什么要特别请方里长，其实就是因为我觉得都更台北市的都更需要新的想象。其实我们也是我们这次主要在谈的主题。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我想刚才我们已经跟里长地表最长里长其实聊到了他的这个新的这个中义园区哦。那我自己刚才跟里长说，里长你那个落成可不可以通知我一下，我一定要去看一下。一定一定要去看，我觉得大家也应该要有兴趣的话应该都可以去看一下一个新的发展哦。那我刚才有讲到说，其实大家对于都更想象的就是房子自己家，其实就是在想自己家的这个改善。可是南机场其实在我们这一期的里面其实提到，就是当初25年前其实就是因为有很多房子，因为台北市是最早发展的首都都会，所以其实有很多房子超过50年，那根据这个耐用年限，其实50年是应该比较危险的，就是需要翻修。那在里面我们有一个表格，其实万华
是最多老房子在的地方，最该翻修，但很可惜的，它却是 台北市都更被核可案件量最少的一个地区。它跟目前大安区大概差了一半，就是说大安区可能是两倍这样子。所以其实可以看得出来，都更在台北市基本上已经变成一个只有有钱的地方、地价好的地方、有建商、有利润的地方，他会做都更；反而在最需要的地方，他不见得会做都更哦。可是您刚才做的这个例子呢，中义园区，在我的同仁，我这次请您来原因是我看到一个很感动的发展，就是说因为中义园区，因为有新的想象。看起来南机场的住宅的这个部分的变化好像有一点机会，是吗？可不可以请里长分享一下？那除了南机场整宅，现在比较在积极在动的就是汀州路、南海路，嗯，也是在我的里，嗯周边，嗯那个是我的里，26里到31里那个区块，以前有很多国有财产署的地，还有对，还有一些蔡家的地，嗯，还有一些什么其他的地，嗯，现在也因为越来越积极，嗯，然后把它收回来，准备一直在做了，嗯哼哼，做的要做的一二三期的改变，那因为让看到做，那这里面其中只剩下4-5户反对，嗯哼哼哼，那个空间跟他们建商谈完，就是觉得南机场会改变，南机场会改变，那这里面剩之前有安置到很多的老人家，嗯，也是透过因为平常都是我们在照顾，嗯，送餐啊或者照顾，有几户都是因为没办法。搬迁没办法做什么，可是后来的安置就跟他们国展署跟他们建设公司谈完都可以好好的安置，都不是问题，都谈好了也在做，所以基地只现在5户还在沟通中。哎，李长，这个真的超乎我的想象，你是说建商介入的都更 对可以做到弱势安置？对，怎么做？他们第一个就是他的身份别，嗯，他有需要房子，他们帮他租房子，嗯，那住在房子的附近还有人照顾，他们都可以做得到，啊，更是分享分的钱，嗯，位置那个钱又比较多一点点，嗯，就比较好。可是它是店面的又不一样，啊，现在反对的是几个店面在反对，嗯，事实上这些需要被帮助反而都有同意，因为他真的没有人照顾，反正他有空间的，啊，房子不是他的，地也不是他的，嗯，他是跟人家买权利的，哦，你说这种人要分回去有多少？反正有人照顾反而更好啊。所以这次怎么做到？是您介入去跟他们谈吗？就是做服务做久了，然后人家相信我，不是把它拿去丢掉，嗯啊，可是他那个空间跟我在南机场的空间又不一样，嗯，因为南机场只有8坪、10坪、12坪，你知道8坪的土地只有2坪，嗯，土地持份只有2坪，对对对，你怎么谈？就分不下来嘛，分下来就分2坪、啊，这个部分就不能跟建商谈，就势必要是政府介入。嗯Okay. 可是我们现在南机场3期跟南机场第一栋的第一期，包括南机场的第一期的第二栋、第三栋，都卡到一个很多的因素，就是权力变换，嗯。权力变换的白话文要怎么讲？就是你换几坪。那时候柯文哲在电视上不讲一坪换一坪叫做贪心。嗯，我只有8坪的房子，我现在的房子违建，嗯，前凸后翘，对，才够在上面顶起来，就已经用到快15坪、16坪了。对。那，啊，你叫我回去做8坪啊，8坪又要扣掉公共设施，嗯，那不剩6坪了，嗯，你说怎么住人？嗯，一直不愿意突破这一块，嗯，所以就算12坪的房子，土地只有5.多坪，嗯，可是你要改变，变成你要只有一件事，叫做赶走穷人，嗯，啊，政府又没办法做到这些安置，嗯，那我现在看到的是说中华路，我们社区的对面中华路整排，嗯，也是军宅，嗯。嗯很大的一个块地，甚至最近在要跟蒋市长来谈，嗯，在柯文哲市长后期，我有拜托议员去跟市政府谈，他们不愿意碰，嗯。那因为这个就是牵扯到所谓的国家的驻都中心，嗯，由市政府去跟驻都中心来谈，所以这里可不可以变成南机场的社会住宅、中继住宅？嗯，把这些想安置、需要被帮助这些人移到这边来，就是简单来讲，就是说。针对可能不同族群的状况，你要有不同的想象。譬如说，有一些人可能他真的他是需要新房子嘛，哈，那他的财力
也有机会可以负担未来的房价、嗯、或者是未来的这个空间，他也满意，那这种你们可以不用管他。对，但有一些人譬如说像你刚才讲的两坪，或者他原本只有八坪是靠违建可以过日子，那这一种你可能就要想办法让他，其实他的关键是安置，是吗？对，还有他住在八坪房子，他是租客、哦、他一个月付6000多块、okay，七千块租个这个店，租的这一层楼五层有漏水，然后雨漏空间又不好，嗯，你叫他搬去哪里啊、嗯、现在连去搬去土城的租金都不只要，而且您那边可能很多都是老人家是吗？对，所以我的送餐才会量这么 大、嗯、我没有限制你的户籍是不是在我这个里，嘿，因为社会局规定送餐服务就只有社会局一定要符合资格才可以有台北市的福利，在我这边就没有符，我只看到需求，嗯，你有需要我就帮你做，嗯哼哼，啊，你愿意接受我所有的服务，然后愿意照我的游戏规则，我就帮你服务，嗯，我的做法就这么单纯，所以我的量才会一直增加，嗯，然后这些人如果没办法安置，你可不可以在对面啊？因为他有的服务已经住在这里10几年20年了、嗯，你知道吗？那个不要搬太远，他在对面，他就是他的生活圈，嗯 嗯，这是他的生活，他早上可能去公园，嗯，青年公园，可能去植物园。他看病会在和平医院。黄连老，我问一下，就安置这件事，那这些人有产权吗？没有，租客是没产权的。他愿意吗？来谈服务，来谈就是扣做我的服务来跟他谈。我今天照顾你不是只有一次，嗯哼哼，我常年这样照顾，他们会懂得，里长会去安置他们。所以您这个观念是非常新的，就是说，其实你要解决都更的问题，你要非常细节的去想象需求。他不是他的居住需求的背后，其实是被照顾的那个需求，而且是信赖，是信赖，信赖的、嗯、社区的信赖非常的重要。嗯、啊，如果没有这个，你真的会做不下去。所以我们现在1、2、3期的都更、嗯，而且现在最严重一件事情是什么？嗯，我们中国小都改建，你知道吗？嗯、从6亿涨到8亿啊，因为那个房那个建材材料还有涨到10亿了。因为薪水吗？因为那个建材工资，建材工资都涨了。就是建设那个嘿嘿嘿那个大陆工程就一直提出需求，涨什么要涨价。可是你知道吗？南机场的3期、1期地动，或包括台北市政府现在啊、哦嗯，除了这样的私有的，嗯，要找到建商去标出去的，让建商来进来做后面那一段的，标不出去，嗯哼哼，因为没有利润了。对对对，你说我刚才讲的那一块地是国有地，它可以做起来、嗯、那个有利润可以盖得高、嗯、哼哼，可是南机场没有利润、啊嗯、哼哼，所以柯文哲在大龙国宅、嗯、在所谓斯文里3期，对，他不是盖了都更，没错，你知道他花了20亿，市政府花20亿、嗯、不用住户不用还哦、啊、我现在跟蒋万安市长就说南机场我也要，你要帮我花20亿，嗯，因为物价涨太厉害了，嗯，材料也涨，没有建商愿意进来，这边12坪的都改建不起来，没有利润了。那这个8坪的建商更惨，嗯，这边是200，这边是500户，这边是600多户，坪数都这么小，嗯，那个沟通协调各方面的花的钱，或者是你要去改变，让租屋可以多几坪的，嗯，无解，嗯，我到今天为止，都发局给我的那些文字，我说我学历很低，我实在看不懂你们写什么，因为他写的天花，我写的我三眼睛都，我说你们为什么写那么多文言文出来，我实在读不懂、嗯嗯、就讲了一大堆。可是柯文哲市长在大龙国宅跟斯文里3期、嗯、就有都花20亿用都更基金去花，嗯，啊，南机场要不要改变？南机场如果都更可以做起来，就是市政府用公办都更，在林清龙副市长那时候宣布南机场不做都公办都更，直接协助他们找建商，我就反对，我们没有办法去跟建商再去谈这些事，因为没有利润，建商就不会进来嘛、嗯、進來，对，这些那政府有这么多手上的资源为什么不用、嗯、而且它是中华民国第一栋国民住宅，嗯，它的指标性有多大，嗯嗯，所以我真的是看不到啊，所以我才想你们愿不愿意把南机场的空间都更的范围再加大一点点、嗯、然后看看建商有没有利润，或者是你们丢什么资源下来，嗯，南机场真的需要改变，嗯，南机场需要都更，这个是我自己从在包括中医教育社福园区，我跟我的里面跟我的讲我都一律支持，可是让居民得不到换权力变换得不到好的时候他们不会同意、嗯、所以市政府在调查的时候你同不同意都更，他说方里长讲的不对，为什么？因为90%都希望都更，
我说你问了不问下一句，你的十二坪我就给你十二坪，扣掉公设剩下八坪，你要不要？你讲下每一个都希望都跟嘛，对，可是你讲下一句我要给你多少，这才是最重要的嘛。他不愿意讲下一句，就讲说房地长在反对。哇，最单纯就是房，所以他们有些住户就不满意我，而越不满意我的人是谁？住在外面的所有权人。他在南机场可能有三间房子、四间房子，他在租客租给人家。对，那我反对，我讲我，因为他们是绝对绝对他有三间房子，他分回来可能其实是够的。对，啊、但是你现在您在意的其实是住的人，对，还有就是住的人，这一些人需要被安置。另外，南机场再怎么改变，再怎么都跟南机场整宅，在我们不会变豪宅。我们一定是中下阶层、中产阶级那一块。对，所以我跟都发局、跟市长都在讲，我们就是那个阶段的人。嗯，我们今天不会跟大安区一样盖了就变豪宅。嗯，我们没有那个东西，我要把它改成中产的，那大家可以安心的在这里生活的，再生五十年以上的，这样子住房，那包括所有的照顾、包括什么的。所以为什么我在中医教育社福园区？我会当初花这么大力气，我就是想说盖起来以后，这些人还会回来，这些人还是势必被照顾，会有学校，那会有老人，我就盖了新房子，我所有的服务我没有停，而且我还可以扩大，从七桌变到十五桌，变到二十桌，所以我在一楼的部分我又盖了一个很大的厨房，所以这个是我整体在做都跟整个做，所以他们都房地产的房子有房子，房地产也会赚大钱。我说我还没有盖，我钱哪里赚？我已经卖，我说我已经卖了一间房子了。我其实在讲的就是我的标叫做纸台北人只剩纸上富贵哦。对啊，其实就是大家看到的都是因为房价很高，我这个自有的财产好像跟着纸上富贵。但是当你要想象你的房子要被都更的时候，您刚才提到的十二坪剩下八坪，或者是三十坪剩下几坪，可能都是您实际上要面对的问题哦。所以刚才里长讲到一个很关键很关键的事情，就是中产阶级的都更，中产阶级的房屋的都更，事实上是不可能没有政府角色的。对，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蛮关键的事情，就是我们其实这次也很多的讨论是就是在想说，我觉得过往为什么都更一直做不起来，其实就是因为它就变成是我觉得完全没有反对建商，我觉得建商其实在里面也是一个不得已的，因为台北市的房价变成这样子，而且很重要的一个角色了。对，非常重要。最后那一里路，就势必要他们盖好了，盖出来好的东西，对，才可以做到安心的住。但是过往有很多的政策，譬如说，竟然喊出一坪要换一坪，还要加一个停车位。那我们其实也在讲，这个都更的观念其实需要剧烈的调整。就是如果你的食衣住行，娱乐，你都愿意为了改善这样的品质，多吃好一点，你还愿意多花钱住这个东西，其实应该也要一样的想象，就是你从一个很旧的房子变成一个很新的房子，你还是得付出一些成本。那这个成本的概念，可能需要真的是需要自己要有一点点理解哦。就是这个，我觉得这是在台北市真的都更要往前推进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我会推动319个乡镇的食物银行，也是刚刚看到总编讲的这个，这每个乡镇都要一个备灾的食物银行，在灾变来的时候可以帮忙，可以应变，所以在都更这一块，我都会觉得政府你应该有棒子，你要规定多少年限，就只能一定要强制，你要勇敢的去做这件事，而不是居民要同意，而且再给萝卜。你要棒子，要萝卜，你要为了防止灾变，台湾多灾多难，地震这么多，这些老房子，你如果就是全部由住户，都同意玩，然后都愿意玩，你才有办法去推，然后建商有利润才可以去推，难了、对，其实过去的时候我们看到的现象就是这样子，所以才会导致台北市。我们在这个主文里面写了一个案例哦，就是他其实是老台北了，也住在敦化南路那边住了很久，但是他的房子真的很难改，因为很复杂，所以他就干脆卖了，然后他就搬到新北。那他出门现在有一个很大的公园，然后他觉得也舒服很多。那这是为什么台北
变成是亚洲人口减少最快的一个首都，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警讯、欸、我其实无意说台北人口一定要这么拥挤、喔、但是应该是说因为台北什么都没，台北也没工业，然后台北就是靠商业活动，其实最重要的是人才，当每个人安居这件事都做不到的时候，你怎么样想到乐业呢？那台北的首都，我觉得人口的外移其实三号是一个警讯，这是为什么我们这次想要做这个题目，谁住得起台北。但是我也真的很喜欢汪里长刚才讲的，就是说每个人现在是台北市的居民的著名的人，其实都有权利参与台北市的未来。对，所以您刚才讲到的是说怎么样在都更的过程里面尽力的能够让这些人留在台北，其实边缘的人存在有边缘的价值，富有的人存在有富有人的贡献，我觉得真的是大家要彼此珍惜在这片这个小城市里面大家彼此的存在，这是我觉得方里长做的事情真的非常非常了不起。没有，不敢不敢，我只想说透过食物的分享，那透过习服我可以帮助更多人，我就想说那建筑在使用在照顾社区照顾，我也是用这样讲，我没有分这么多，我真的不会分，我很讨厌那种的分的那么多那么细的资格分那么多，我真的很不喜欢，所以我的透过分享透过这些做，那如果政府真的有心，你们真的要很勇敢把资源放下来，就不要告诉我说一直告诉我说没钱没钱没钱，那我就真的是疯了，也许真的也是没钱了，没有不小心。我们昨天今天要买400颗行李飞弹，怎么会没钱？所以怎么会没钱呢？这我打死也不相信。所以南机场真的需要改变，我们愿意改变中义国小了，那中义国小让很多的社区包括永春国小包括新北市他们的小学都用我们的模式来做了，那希望透过这个改变让市政府的观念能够变，然后真正来落实所谓的都更，然后真正改变房子。那没有改变之前呢？如果这个房子谈不成，15年前我跟马英九市长谈都更以为都更这个中间，这段期间你可不可以缝缝补补我们老社区？没错，其实也在谈这件事情，缝缝补补，然后把一些老社区它可以营造成做成更好的，可是因为这样子本来就同意了，那后来又改变了很多，又设定了很多，要有管理委员会，要有什么什么才可以有电梯，有才可以外墙补助什么的。一开始的时候，对，在讲的是这个事。现在可以要自助，自备三层的费用，那所以你看到拿到外墙改变的，都是有管理委员会，还有很好的管理委员会，还有自己有存款的，他就可以政府来争取这些预算，因为政府编的预算，可是像南机场这种整宅完全什么都没有的，连修一颗马达，我们有25户的一个楼梯马达，20户要去修，收钱都不一定收到，所以你叫我怎么去申请这些补助，我根本没有，不符合第一关就被打下来，所以都更的改变，在都更你为都更中间该缝该补的，你们可不可以透过你们决市政府决定就可以做？可是我其实觉得哈，就是不只是刚才您提到的，就是我们这边都资格不符，即使资格符合的人哈，有时候也不知道怎么做，然后甚至观念上，我们这次也很提倡，就是说，事实上老屋哈，就是有时候你可以有一些新的做法，不是等着就在那边等着拆掉重建。就是这个也不是一个落实务实的想法，所以我才说要立法，真的要一个法硬的强制的硬的法，那再来给萝卜一个棒子，然后你就在萝卜，那租屋就会谈嘛，就像政府谈的规定每个人都戴口罩，路上不都大家都戴口罩？不，方里长，这个现代社会的确是有一点困难。然后其实像您这样子可以在理上面奔走，然后让这么多人信任你，我其实这只是就是说在台湾在办公立都更的时候，现在我们文章其实也有写到，就是斯文理能够成功，它绝对不是只有说同意门槛降到75%，然后我就要代拆这件事情就可以解决的。当初的成功事实上是跨局处，就像您现在中医园区事实上结合了教育
教育局结合了社会局，可能还有国有财产局的统一，还有捷运局，还有都巴局，它绝对是一个跨局处才有办法来做的事情。所以我想刚才谢谢今天里长的光临哦，我终于看到那个我的偶像，不敢不敢就是从不敢不敢真的真的觉得非常非常高兴，所以再次谢谢里长，谢谢谢谢总编，谢谢。节目的最后也跟各位说明了，在这一期的天下杂志，我们对于老屋修补的七个关键的问题，还有都更的正确的观念，还有其实在信义也有一个整宅信为市场，这个整宅现在也正在做一个修建的准备。那在里面我们其实做了一个很详细的图解，大家到里面到底遭遇了什么样的困境，欢迎您购买单本的杂志。那我们现在的单本杂志在天下杂志的网站上购买是免运费的，那也希望您有兴趣的话可以来支持我们。真相并不廉价，也请你用行动继续支持天下的报道。我是陈一山，希望你喜欢今天的节目。下次决策听天下的更新时间是5月4号，让我们下次见。谢谢方里长，谢谢谢谢大家，谢谢总编，谢谢你们。